Besar hati saya ingin menjemput saudara Yu Kuan Yau ke hadapan. Salam sejahtera, salam ubah, salam hijau saya ucapkan kepada saudara-saudari dan juga rakan-rakan seperjuangan daripada Pakatan Rakyat, para muslimin-muslimat yang beriman, Tajia Wan Sang Hau. Malam ini adalah selama saya selama 2 tahun yang 531. 今天晚上是我两年以来531场的演讲，终于回到今晚。Saya yakin 505 insyaAllah kali ini kita tetap boleh tumbangkan Barisan Nasional dan binakan sebuah kerajaan baru yang dipelopori oleh Datuk Seri Anwar Ibrahim. Kawan-kawan, sekarang sudah sampai saat-saat yang paling penting. Kita sudah sampai saat-saat yang terakhir. 56 tahun kita sudah tunggu. Lagi 8 hari nanti. 8 hari nanti, Datuk Seri Anwar Ibrahim akan menjadi Perdana Menteri yang baru dan Najib Tun Razak you mampu ya. Sekarang kamu semua sudah tahu ada satu political slogan yang paling hebat di Sabah, yaitu ini kalian. Apabila Anwar Ibrahim pergi menunjuk ke Sabah, Sabahan cakap dengan Anwar Ibrahim, Datuk Seri, ini kalian. Apabila Sabahan jumpa dengan Bin Kisiang, YB, ini kalian. Apabila mereka jumpa dengan Tok Guru Hadi Awang, ini kalian. Apabila mereka tengok Najib, you bagi mati lah. Najib, wahai Najib, dia selalu cakap Malaysia adalah sebuah negara yang mengamalkan demokrasi yang duit. Ini benar-benar bohong duit. Benar-benar juga sebuah negara yang mengamalkan demokrasi yang turun, maka tak usah kita malam ini semua duduk dan berdiri di sini untuk dengar kita berceramah. Kenapa? Jika negara barat mereka ada sistem yang baik, benar-benar sistem demokratik, maka sekarang adalah musim untuk pilihan raya. Kamu sebagai tauke negara kita, kamu duduk di rumah, buka kaca kiri, kamu boleh lihat, dengar perdebatan antara Perdana Menteri dengan Anwar Ibrahim, betul? Tapi Najib tak ada pillow. Najib pengecut. Najib tak berani untuk menerima cabaran daripada Datuk Seri Anwar Ibrahim supaya kita secara serang langsung berdebat di RPM 1, 2 dan 3, betul? Ini mana orang yang tertegur. Jika wahai Najib, you berani menunjukkan kejantanan kamu, Mari debat dengan Datuk Seri Anwar Ibrahim. Jangan tidur dengan kamu, jangan tidur dengan bini kamu saja. Jangan dia harus tengok teguh kamu saja. Dia kita suka tengok dia punya teguh, betul? Kau boleh kompau. You 这边讲话说我很粗，我他妈的真的粗。如果那句跟川水林他们像台湾总统马英九这样谦谦君子，我就会讲粗话。<笑>
因为他是君子，我更君子。他骂他是铺盖，我就点铺盖。一个就铺盖讲君子，又好看。各位，还有八天，还有八天，我邱光耀从4月20号开始绝食，我绝食16天，今天晚上刚好第八天，过了一半，我还没有死，我老婆担心我会死，我老婆也是巨王人，她是王中生对吗？我算是半个巨王人。我不会死，我有信心我不会死，当然要喝水。不喝水真的会死，不吃东西不会死。16天我顶得住30岁，为什么？人最伟大的力量不是肉体，是精神，精神才是力量。我今晚要证明给你看，我第八天绝食，不是进食断食，不是刮痧，真的没有吃啊。1天3餐，8×3=24，我24餐没有吃。你看我的肚腩没有了，很难过，很难过，靓仔没有。我绝对不会死，因为16天，我有信心一定能够顶得住。他妈的，你们顶了56年都这样顶啊，我真艰难顶56年都能够顶啊，56年这般破盖，谋财害命，贪赃枉法，打压华教，钳制自由，遏制人权，他妈的56年顶多8天就给这般破盖很干惨。我算是一个肥仔，跟我一样，我绝对可以顶。你看我今天第八天，我声音还是十分洪亮，走狗还得打10几十次。甘地，有听过甘地吗？印度圣雄甘地，骨瘦如柴，甘地也是绝食。为什么要绝食？通过伤害自己的肉体，展现更伟大的精神力量，来赶走更多的人，然后掀起大的海啸，来淹没这片海岛。这就是我绝食的目的。进食祷告，上帝听到我的声音，回我大本功能。我是基督徒，基督徒有进食祷告，就像今天我绝食祷告。我相信我的上帝听到我的声音，我选择来伤害我自己的肉体，让我的祷告更真诚，让上帝听到我一个基督徒普通华人选民来向他祷告。主啊，给我们力量，给我们勇气，给我们机会，5月5号我们一定能够成功。安迪，你可能是信阿拉，你可能是信佛祖，你可能信道教，你可能信佛教或其他正信的宗教，没关系，只要你有正信的宗教，安迪杨哥，你每天早上在家里烧声拜佛，你插的一炷香，你总是祈求观音菩萨、妈祖、娘娘、孙悟空、九王爷、三太子能够保护安哥，保护安哥，保佑安哥出日平安，保佑你孩子身体健康，保佑我们的子孙读书聪明。安迪，你拜神拜完最后一句，最后一句，平时你没有讲的，今天晚上我要求你讲，明天开始跟神讲。神啊，5月5日，神啊，5月5日，人人都这样讲，不问你是跟哪主，还是跟观音娘娘，还是跟济公，还是跟孙悟空，万佛朝宗。你看到我两个手掌吗？5月5日，一
因为国民党一定做得到。我们对岸呢就是一个邪恶的政权，你看到国政人的海报吗？请投破盖仔神圣一票，神圣呸，请投国政邪恶政权一票，有好看吗？投啊！我们现在是神圣的一方，民主的一方，自由的一方，平等的一方，我们就要怼他们这班邪恶政权。我这唐家长见鬼去吧！bagi saya sebagai ahli biasa DAP, saya berceramah ke sana sini dengan satu tujuan saya, iaitu saya harapkan rakyat kita semua boleh bangkit.Dan sebelum mereka bangkit, mereka harus mempunyai otak dan waras. Bagi saya, cuma orang Cina yang bodoh, dia akan sokong kepada MCA. Orang India yang bodoh akan undi kepada MIC. Sama juga orang Melayu yang bodoh, dia tetap akan sokong kepada UMNO. Tapi bagi keseluruhan orang Malaysia dari segala lapisan masyarakat,Kita semua orang yang cerdik pandai, kita semua mempunyai otak yang baras, kita semua tetap akan sokong kepada Pakatan Rakyat. Betul. Jadi kali ini ada satu pertarungan antara orang yang bodoh dengan orang yang cerdik pandai. Kamu pilih, kamu nak jadi bodoh, tetap bodoh.Jika bodoh akan undikan kerajaan bahasa nasional yang bodoh dan kamu akan menanggungkan segala resiko kerana kebodohan kamu. Jika kamu cerdik pandai, kamu pilih Pakatan Rakyat, di ruang, di kurang kamu undikan kepada Liu Jintong dan tolak kepada He Pocong. Ini kali menunjukkan bijaksana kamu.Sudah 56 tahun kamu tertipu, terperdaya oleh mereka yang begitu pintar. Hasnya Dr. Tun Mahathir dan Najib, ini dua orang-orang yang saya cakap tokai. Aku boleh mentasifkan apakah maksud tokai lah. Tokai bermaksud orang yang tersungguh di atas saya.Mereka sudah bosan. Lu jangan ingat orang yang bekerja dengan kerajaan tetap mereka akan sokong kepada Barisan Nasional. Tidak. Karena sekarang tak ada konsep lagi siapa kerajaan, siapa pembangkang. 505 kipik lu, saya akan jadi kerajaan. Siapa cakap Najib tetap akan jadi kerajaan? Nah.Mempunyai peluang yang sama walaupun kita tidak mempunyai ruang yang sama dari segi penerangan. Wahai itu pokai punya Res Atim. Res Atim cakap apa? Dia kasih kita 10 minit pergi ke RTM untuk siaran langsung membuat penerangan kita terhadap manifesto Pakatan Rakyat. Nah, 10 minit. Kau ingat kita mengemiskan 10 minit? Kau mampu ya 10 minit?Tahun Barisan Nasional mengkongkongkan media arus perdana RTM 1, 2, 3, mereka tiap-tiap malam membuat fitnah dusta gunakan tipu hera untuk mencemarkan nama baik kita. Sekarang dia cakap bagi kita 10 minit. Nah, jika kita kerajaan, jika 505 kita sebagai kerajaan yang baru, 5 tahun nanti kita fair play seperti Amerika Syarikat. Fair play, tiap-tiap parti ada calon mereka pergi ke hadian berdebat secara adil. Baik atau tidak, boleh sokong atau tidak.
称最高潮的时间已经到了，不是求光耀表演脱口秀，而是我们要筹款了，是吧？大家讲要筹款是吧？一个讲农民兄对吗？因为筹了，都在筹了，梅开二度，因为我们没有钱，明白吗？我们要回我们的这番海盗，我们是正规海军，但是海军没有炮弹不可以，我们要限海销，然后海军要有正常的军备才能怼拢他们这番破盖海盗，所以为了打海盗，我们现在筹募筹海盗的经费，请大家赶快前来，谢谢大家。我今天晚上准备花一点时间跟大家解降头改光头，因为很多人中了降头也不知道，你要来我这边见我师傅们，我跟你讲两句降头就解掉了。那你身边有没有一些朋友做公务员的，尤其做华小老师的？因为我的老婆你是做老师，他有些朋友打电话问我邱光耀，我做华小老师公务员，我也很想支持火箭，但是那个选票有 serial number， 会不会签到我投反对党，等下我的饭碗打破啊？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朋友？有没有那些公务员也是讲这样的话？有没有？特别是华人公务员最怕死啊！我没有像他们，他们都是我的好朋友，甚至是我老婆的同事，打电话问我，我今天晚上告诉你，选票有没有 serial number？ 有，大家投过票都知道，选票是票根有 serial number， 但是 serial number 不是拿来check你的好心，你不要这样恐慌。比如居銮，我不懂多少票，居銮国会多少，拿他8万票。8万啊，晚上不，那么选举委员会就要印8万张选票，从0000001印到8万，多一张少一张都不行。但是选举委员会虽然搞干，很多招数肮脏，但是他印选票有票根有些人那么，真正目的并不是要来劝你投什么党，你不要自己吓自己。现在已经没有所谓国政政府跟民选反对党，这个 concept 已经过时了，现在只有国政跟民联，谁做反对党谁做执政党都不知道，但是5月5号听得有信心华两组监护，所以你说你是打政府工的不可以反政府恐抗，我老爸是监护，你跟我打工没什么不配啊。但是那个华小老师还是犹豫不决，但是有号码有信任到我真的很怕。那我先开始跟你解降头啊，听好啊，一声一声一声，华小老师，如果你5月5号打叉给明年的任何一个党，比如说火箭，5月5号晚上开票，国政输了，他做反对党，他做反对党，请问他怎么劝你啊？对吗？如果华小老师5月5号打叉投火箭，5月5号晚上开票，国政做政府，哎，他做了政府。他爽死了还要解高你呢，如果阿盖那么难啊，广东话讲他输了，他输了怎样解高你啊，他赢了，他赢了还用解高你呢，啱不啱啊？好心你啦，所以我讲一个佛教的故事，佛教有禅宗 Zen Zen， 一个佛教大师，他教他的徒弟看月亮，一切的佛法都在月亮，
蠢的土地去看手指，聪明的土地去随着老师的方向去看月亮。所以来听我的紫拉曼有两种人，聪明的人就看到我讲的 point， 蠢的人就听到出口。今天晚上因为华裔同胞比较多，而且时间比较紧凑，我接下来主要用华语来集中来跟大家解更多华人最怕的降头。因为马来同胞不怕，只有我们怕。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民族恐抗容易给人家吓。听好，马华包括何国忠这样的好人，好人何国之君子，何国忠也是博士，因为我也是博士，我讲出口他没有讲。如果用讲出口跟没有讲出口，他绝对比我好人。但是如果为国家的民主奋斗，我们讲真话，揭发国政的贪污丑闻弊案，何国忠是懦夫，我是英雄。你们不要抱太高的道德观来看我。佛教徒讲，邱光耀你很粗，对，我不是佛祖，不是观音嘛，他们的慈祥形象我做不到，我是怒目金刚，或者是我讲笑的时候我是济公，济公也是可以吃东西的，济公可以吃狗肉的，所以佛教，但是佛教能够容纳济公吗？可以，就像行动党能够容纳我一样，因为行动党是多元的政党，包括能够容纳一个邱光耀做济公，对吧？所以我今晚济公战胜来这边跟你解降头，勿一闪。各位，我现在用历史学者一个博士的身份来讲未来的十五分钟的内容，就是跟你解降头。听好，每一个民族每一个国家都有自己民族的疮疤。我先举两个国家例子，一个是德国，一个是中国。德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出了一个大魔头，叫做希特勒。希特勒用毒气大量的屠杀犹太人，尤其是波兰裔的犹太人为受害最大。二战结束了，希特勒也自杀死了。二战过后呢，出现了东德跟西德。东德我暂时不讲，我讲西德。西德在七十年代出了一个伟大的领袖，西德的总理名字叫做 Willy Brandt， 听好这个名字 Willy Brandt。 在1970年我出事那一年， Willy Brandt 去了波兰访问，波兰的犹太人是给希特勒毒死最多的民族。波兰的政府建了一个纪念碑，全部是波兰犹太人死埋葬在那边的公坟。Willy Brandt 去到波兰，没有人想到，包括德国的新闻社都没有想到，他们的总理去那边竟然下跪哭流泪，代表日耳曼遮曼民族跟波兰人道歉。不是他们德国社会民主党做的错，是德国法西斯希特勒做的错。但是德国总理有那个胸怀，有那个胸襟，有那个睿智，忏悔道歉下跪。1970年，如果年纪大的朋友都知道 Willy Brandt 那年得到诺贝尔和平奖。第二个民族，中华民族。中华民族有一个集体的悲痛，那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做的错误。1989年6月4号，邓小平开枪镇压学生爱国民主运动。到今天为止，六四经过了几十年，20多年，每一年中国共产党都感到内疚，但是又不方便平反，因为等历史机遇的出现。李鹏写回忆录也把责任推得清清楚楚，说不是他下令的。陈希同北京市长说不是我，你找梁尚昆。梁尚昆国防部长讲不是我，你找邓小平。邓小平讲屌我都死了，我找谁？由此可见，中国共产党的领袖自己都内疚。
内疚忏悔。现在习近平、李克强在等一个历史机遇，什么时候平反六四，才能把中华人民共和国近代史上这一种悲剧彻底的解决？台湾、中华民国也是一样。马英九上台过第一件事，就是代表国民党蒋介石在1949年带领国民党军队在台湾集体屠杀当地的少数民族，史称228事件。马英九做总统上台三鞠躬，代表国民党忏悔这段历史，把所有屠杀了228的山地人名单找出来赔钱，然后道歉，在台北建228公园、228历史博物馆，用事告诉台湾同胞，我们绝对不能再进行种族清洗，要民主和解。只有武统这个破改行嘎产政权，几十年来利用国家民族的悲痛，利用我们国家历史上的伤痛，不断在伤痛上撒盐。每一届大选总是要玩庐山，今天马来西亚TV报道又给我们抓到这新山，他们派庐山的传单讲林志祥小便导致庐山发生。我跳他妈的，我不骂出口我都行。拿去你的爸爸顿拉萨血染当时华人的血，你的爸爸跟大都哈伦还有马哈爹这帮少壮派1969年为了推翻公布阿布拉曼国父，不惜拿华人做代罪羔羊。这段历史我们的课本从来不敢提，但是武统每次大选的时候去提，马华这帮狗去配合，要稳定不要乱稳。何国忠敢前阵拿去变玩鱼山，何国忠敢前阵马华总会长玩鱼山，何国忠也读书人的道德勇气拿出来给我看。我说何国忠，你有本事我跟你写六啊，对，我看是何国忠有没有总讲这句话。我们都是读书人，读书人最伟大的情操就是讲真话。虽然我用出口讲真话，那毕竟还是真话，对吗？所以我历史学者告诉你，每一个国家每一个民族都有悲痛，不要在自己国家的悲痛里面撒盐，只要承认道歉忏悔赔钱，历史上交代清楚，这笔账就过去了。武统在课本上从来不讲，但是大大哥听着他的洗脑的国家公务员的一个培训部门不断在里面放毒，今年还拍电影《丹达丹的布特拉》，王者之风，对吗？而且不敢公映，但是号召每个部门马来公务员排队去看。你看到吗？马哈爹也承认这个邪恶政权专门做这种偷鸡摸狗邪的那个事情。虽然多人怕，到底武夷山5月5号晚上我们换政府过后会不会真的发生？今天晚上我用历史学者一个博士来告诉你 guarantee 不会发生。为什么？ point number one， 现在开始大学上课。1969年5月13号，当时的反对党主要有回教党、行动党跟人民进步党和民政党。给大家看，当时民政党还没有参进国政，我就想雪州，因为雪州发生武夷山，当年雪州的陈起行动党华人为主，民政党华人为主，我们赢得的政权可以执政雪兰德州，导致武统的大都哈伦不够一席做他的 Menteri Besar，所以大都哈伦点摇两趴西北独岸，他们就密谋搞一个政变，然后把华人当作代罪羔羊，煽动马来同胞出来打巴掌刀，又砍又杀，这个是民族的悲剧。今年2013年，我们看看2013年的明年跟
1969年的反对党阵线完全不一样。当年的反对党 ，yes， 我们承认主教华人为主。今天你看明年，你看今天的明年，行动党多元种族华人为主，公正党多元种族马来人为主 ，bus 穆斯林马来人占大多数，应该说全部都是，除了少数几个的华人穆斯林，对吗？我们加上东马还有卡达山一般都顺六大民族的名媛阵线，我们5月5号上台，不是华人怼了马来人，也不是马来人怼了印度人，是爱好民主自由公正的马来西亚人怼了那帮破盖喊嘎残，他们也是马来西亚人。5月5号政府谁做首相？谁？安华，有个华字是华人的、不管看哪一华是华人的、安华是一个开明的马来人。安华比那句男人可贵的是，安华是一个开明的、对民族平等的、对自由有承诺的、对民主有担当的、对改革国家有理想的马来西亚的马来人。我们怼了的这是什么？他的老婆买金金买黑妹买潜水艇上人的那个破盖拿去蹲岗上。所以今天的历史条件跟1969年武夷山的历史条件完全不一样，击败我想要，这是 point number one。 point number two， 听好，武统统治了马来西亚半个世纪，执行了新经济政策 NASA Economy Baru， 国家发展政策 NASA Pembangunan Negara， 小学生不懂，但是读过中学的都应该知道，对吗？经过50年，马来西亚已经被塑造成为一个橄榄型的社会。懂什么叫橄榄吗？不是福建和港南的橄榄的橄榄型的社会。根据社会学的研究，感染型的社会就是个稳定的社会，感染的最上端尖尖的是最有钱的人，感染的最下端尖尖的是最破盖的人。我们在感染的中间，我们叫中产阶级，你可能在中间的中间，或者中间的上面叫中上阶层 upper middle class， 或者中下 lower middle class， 其实我们都是 middle class。最有钱的感染那些上面的是谁？武统跟国政的彭党，他们也是三大民族，比如塞洛党，比如阿南丹克里斯顿，比如陈志远冰生党。最扣盖的在感染的最下方又是谁？不是华人，不是印度人，也不是马来同胞，其实不在西马，在东马的少数民族，他们住在长屋，可能连电都没有，地穴都没有，还是这些人才是感染的最下面的人，也是给白毛很大残欺负到最厉害的人。我们都是中产阶级，只不过是你是中上、中中或中下的了。我今天晚上就给几个 jury jury of middle class，比如我们都有屋子住，有谁住桥底下有吗？没有。我们都有一个老婆，来人可能有2到4个不等。我们都有孩子，我们的孩子都有读书，不可能因为家里贫穷上不了学要做童工，没有。我们的孩子可能在大学拿着奖学金或带学金。我们现在又在进行第三轮的筹款，不然我就不要讲，你愿意给钱就拍手掌。为什么要收费？因为我现在大学的水平来跟你讲，所以成本比较高，明白吗？我们作为中产阶级的特征，我们有一些股票，有一点投资，在银行肯定有户口，你也会有借贷，你有车子，可能家有2辆摩托，你的孩子可能在外国读书，可能在新加坡工作，
买人也是一样，买股票你可能未必给他多，因为他有 ASN Amana Saham National ASB Amana Saham 独立不赚，你还买不到，他那个 interest 还高过我们银行，你买不到。马来人也有钱储蓄，他们可以去朝圣，你有钱储蓄去旅行，可以去泰国叫鸡啊，随意啦，不要干涉你的私生活了啊。我在反映的是中产阶级的生活状态，你认为我刚才讲的东西是不是事实？对吗？所以中产阶级不论是中中中上或中下，多多少少都符合刚才我讲的激励激励特征。中产阶级社会是不会造反的，他不会革命的，他只要 reformacy 不要 revolution。 revolution 是要砍头的， revolution 是 bloodshed， 要杀人诛九族的。所以你们大家今天晚上来这边还能够听我演讲，能够有知识水平理解我讲什么东西，因为你们都受过教育，你们还有钱给第三轮筹款，因为你们是中产阶级，对吗？所以中产阶级会要求民主化的改变，但是绝对不会要求流血。马来同胞、印度同胞都是一样，但是1969年不一样。1969年谁做刀割？华人。谁做老板？主要是华人。白人很穷，坐脚车。当时我看过这辈，因为我是读南方学院马来学系，所以为什么我马来文讲好？读这辈，这里的辈辈，反映当时的马来人的生活状况。马来人很穷，穷到去华人开的杂货店买东西记账，用3个5的布子买一斤糖记账，买一罐梅肉记账，买牛奶粉记账，买面粉记账，然后月尾才能算一次钱，对吗？当年还有3个5的布子的制度，所以513五统做不了政府，那都哈润他们就煽动马来人出来说，哇，马来人惨了，华人政权拿完了天下，马来人把那干崩了，破盖了，马来人穷就容易受煽动，因为他没有财产，他愿意 revolution， 因为他铤而走险。马来人的政治领袖不负责任的讲，哎，你们去烧掉华人店，连那个3个5也烧掉，你记得账去不用给钱，马来说不可以，你们去，对吗？不是我讲的，这个是我读马来学系真笨，这里的笨笨马来人小说家自己写的。但是到今天呢，你叫马来人买东西有记账吗？马来人的信用卡表记账3640，对吗？马来人还跟你要砍要杀啊？他杀你老婆一个，你杀你老婆4个，谁谁有罪，对吗？所以不可能，马来人印度人都是爱好和平，不可能在政局出现变动的时候，马来同胞再像1969年那么容易受到武统种族主义者煽动。 This is point number two. Point number three. 他完全在讲武统统治了马来西亚这么多年，他们培植了大量的橄榄型上面的资本家，超级有钱佬。如果广东话讲好有钱，你不明白，我讲粗口给你听，好高人才有钱，有钱要吓死你。这些人比如说 Seth Godin、 Another Christian、 Vincent Dunn， 他们都是拿去的高案。 I help you, you help me。 我跟刘振东参加反对党，参加名言，为什么？两个字，民主。他们搞政治搞商业，两个字，康逃。他们是为康逃。所以这么多年以来，武统培植了私营化的呆棍超级资本家。我今晚告诉你，他们垄断了什么东西呢？银行业、金融业、百米业、百糖业、公共交通业、运输业、传媒业，还有发电业、制水业。你家里大便冲水的应当我的化粪池连大便都不放过，就是在挡头开啊，明白吗？包括拿去的滴滴 CIMB Bank 的总裁
五统的人龙南北大道最大的股东，你看到吗？所有跟你生活周遭起居一切的私营化都是五统下干的。好了，我打个比方，五月五号两票都投给明年，晚上开票我们做了政府，拿去在古专家亚最后两个小时征战，他找他的朋党跟罗斯曼一起开会。兄弟，你有嗰啲虚空咗啊，今次点好啊，虚捻咗喎，快点出探查去，全邓小平、曾亮把安华抓起来，林志祥干掉，邱光耀给他坦克车捏死。你知道拿去的朋党会讲什么吗？阿七哥，你买完公台啊？阿七哥，我哋咁多年跟你揾食，我哋都为坑头啫。你今晚搞咁大，你出坦克车杀人，镇压民主运动，阿七哥你咪 short 捻咗啊？如果今晚你真出坦克车，明天美国会屌我们，英国会屌，联合国会屌，中国会屌，全部屌。然后世界银行叫我们还钱，那边不借钱。明天早上股票开市，我们全部好定还丢了谁的台湾？没完工了。所以拿去输了，五月五号跌了难爬。他都要把那臭歹锁匙交给安华，为什么？不是他这样君子，因为他的身边的朋党制约他。大哥，如果我们输了，已经输了今晚。两个小时，快点开记者会，恭喜安华，我们退五年，卧薪尝胆，国政改革五年回来选举，还有的玩。今天晚上玩将大单，出坦克车，一铺清袋，听日还完。明白吗？ This is point number three。 Point number four。 有个安哥问我，徐光耀，你老老实实讲，安华在 Boris 跟阿斯卡登特勒军队里面有没有自己摇膀子啊？安华在军队跟警察有没有卡基难自由子啊？万一五月五赢了过后，能够稳定政局，能够护送安华去伊斯坦纳找阿贡顺吧。啊，今天晚上我迟到，刚才有一个丹斯瑞，说名字啊，丹斯瑞哈修不谢，丹斯瑞哈修不谢，大家都看过他演讲对不对啊？他是前陆军司令，现在是新山格阿迪兰国会的候选人，对吗？安华在军队里面，警察里面没有人，没有人，这个家伙会跟他出来竞选？他做国会议员的意义不大，他维持政局稳定的象征意义更大。所以为什么安华要放他去做？我做历史学者在跟你解读，安华，如果安哥你这样的水平都想到，安华有没有这几轮？难道安华没有想到呢？安哥你这么靠你都轮到，屌你都不轮到呢？我跟林志祥做政治秘书五年，我知道308之前林志祥在军队在警察没有势力。坦白说我不怕让你知道记者些，我不怕，因为真的没有罢了。因为以前我们做反对党嘛，对吧？最大的民主诉求就是 Enough is enough, let us break the end, do the majority。 每一届都这样喊的啦，要破国政三分二啊，做强大反对党啊。这样做强大反对党，又何必有警察，又何必有军队，自己有消息呢？但是今时不同往日，安华准备要做马来西亚的新首相，我们全部要做马来西亚的新政府，林北要做 MACC 总监。你说我们在军队警察没有势力，让他恐抗啊。有个安迪问我，徐光耀，我信你，你跟我老公讲有警察有军队。我安迪再问你，你们在外国有没有朋友？万一你们五月五号做政府，
你在海外有没有朋友能够马上承认你的新政权，让他去不敢作乱。我说安利，你咁嘅 call 你都肯到，唔通我哋有冇谂过咩？对吗？孙中山一百年前革命啊，一百年前啊，辛亥革命一百年前啊，以为孙中山真的是写三民主义可以推翻清朝啊？真的来南洋跟我们华侨筹款可以推翻清朝啊？孙中山曾经在英国给人家绑架，谁救他？哎，英国领事馆救他。孙中山没有日本人支持啊，孙中山没有美国佬支持啊，孙中山没有俄国人支持啊，不买统康啊。一百年前孙中山都想到安迪，难道安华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呢？对吧？你不信我再举个例子，安山素质不是杨子琼啊，那个假的，不该那个杨子琼是支持马华的，不该的，我是讲真的，安山素季啊，安山素季面对的是军人政权啊，缅甸利德利军带啊，缅甸军政府软禁他20年啊，去年他可以去Oslo， 去挪威的首都奥斯陆拿诺贝尔和平奖，奥巴马还要 kiss 他，克林顿老婆还要吻他抱他，联合国秘书长要见他。哎，后面没有联合国撑腰啊，后面没有美国、英国、欧盟啊，又买恐慌啊。我们现在做民联不是反对党啊，5月5号准备做中央政府啊，你别安华没有海外朋友。我告诉你，我跟你打赌，5月5号除了，除非我们输，输没有话讲。5月5号2票你投给我，我们赢了。第一个，听好吗？第一个将会在晚上发贺电来恭贺安华做首相，你去承认马来西亚新民联政权的人就是美国总统巴拉奥巴马。我们全部搞定了的，电话线全部断了。难道安华真的5月5号做了新首相？然后才会帮阿西藏，阿西藏，如果克林顿来，奥巴马点你温和。不啊，不啊，我根本不去想你啊。安卓安那么苍凉哦，活该哦。我告诉你，5月5号，除非我们输，输没有话讲。为什么？赢的话。第一个是美国承认，接下来英国、法国、德国、挪威、瑞典、芬兰、比利时、奥地利，一直到意大利，整个欧盟都会马上承认。你放心，我们好底呀，放心。来到亚洲，第一个最听美国话的日本会承认，日本承认了，马上由南韩，我唯一没有把握的。就是北朝鲜，因为我没有那个金正恩的电话，那么不要安排吧。其他印度世界第二大民主国家，印度也会搬出马来西亚的选举，为什么 ？Commonwealth country， understand？ 共和联邦制度国家，英国只要讲哎，兄弟。海大都是大英帝国以前的殖民地，他们没有选举，全部都有官选团、领事馆、大使馆高度关注。泰国已经是女首相上台，我们的朋友；新加坡也是我们的朋友；菲律宾亲美政权，我们的朋友；印尼安华reformasi的刀口。你再看，接下来中东茉莉花革命过上台的朋友，都是回教党的朋友。对吧？我们大把朋友，你不用怕。大家唔使惊，安华喺大厅。那句爹娘难怕，都要交出政权。This is point number five。Number six， 一
1999当年发生武夷山的时候，我爸爸告诉我，我们邱家在吉隆坡安全没有事。我爸爸尝试打电话到长堤对面给新加坡我的阿姨，电话不通，因为国政政府砍电话线。武夷山发生民族仇杀的悲剧，武夷四没有报纸，武夷五没有报纸，武夷六没有报纸，新闻全部封锁。安迪，安哥，你当年就像我爸爸妈妈20多30岁，你当年可能刚刚结婚，也可能在拍拖。安迪，你回想一下啊，回想一下，当年安哥追你的时候，有没有拿照相机？应该很少。如果安哥能够拿一个黑白照相机追你，那个安哥就像那个香港戏那个表哥，不务正业，孤野贼。安迪，你嘛是西北佬。正常的良家妇女，60年代很少有钱买照相机，对吧？所以武夷山烧了、杀啊、砍啊、死人啊、流水啊，相片看到吗？没，因为科技不发达，人民生产力低，没有人 can afford to buy a camera。 今天科技革命，阿公阿婆你都有手机，谁没手机跟我说连我接受不了是不是啊？你的孩子有手机，你的孙女都有手机，孩子都可以玩 iPad。 所以现在每个都有 Facebook、 Twitter、 YouTube。如果五月五号我们赢了，那就出坦克车，坦克车还没有来到周安华，抓林志祥，打死邱光耀，铺天盖地，新加坡电视台 headline， 泰国电视台 headline，BBC、CNN、凤凰卫视、中央。中国中央电视台、台湾中天频道，屌全世界，全部出完，拿去。这个叫做全球化 （globalizations）， 全球化科技革命导致独裁者不敢妄来，特别是马来西亚是 Commonwealth 国家，拿去，不是穿军装的，拿去是穿西装在伦敦毕业回来的。他还要面子啊，拿去不是那种北朝鲜共产党领袖啊，不是革命政权出身的，他是 playboy 啊。所以你 playboy 敢出坦克车，我看死他啊。 This is point number seven。 Point number eight。 两年以来，拿去不断在重复什么？Biar kita berpatah tulang, kulit berkecai, pernah mempertahankan perjuangan saya. Nak cik cakap, Lin Zi Xiang cuy pun tak. Oi, nak cik, aku cakap, boleh buat perjanjian secara terbuka. Jika ada pelanggan kuasa, harus kamu janji secara aman damai. Nak cik cakap, biar kita, biar kita. Sang lai sang cik, biar kita. Ha, nak cik bukan huay da.所以林志祥两年追问，拿去都不要承诺。万一有转移政权，将会确保平安和顺。一直到2013年4月3号，拿去解散国会，在电视台下栏刚说，你有没有看啊？拿去讲什么？你刚刚我们的官司发两份阿里汉国事，什么的你不能干的亏，按照不能干不杀。基本的战绩阿甘你让松干是加了阿曼丹的点。那那就你在行死为什么讲这句话？加了南松他公开承诺，如果万一发生政权更替，不论是州政府或者中央政府，国政都承诺一定会和平阿曼达麦交出政权。为什么？为什么到4月3号才讲？因为国际压力给也难怕，国际社会的压力很大的，不止政治压力，还有经济压力、文化压力。经济压力就是你不讲这句话，我们不用来买小投资，你要选举，如果攻击规划，如果没算过，所以那句This is point number eight， 明白吗？所以我告诉你，
我们准备好了的啦。100年前孙中山甘地曼德拉安山素质的民主运动都是全球化的层次底下进行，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民主化运动是闭门造车的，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民主化是锁国政策的，马来西亚也不例外。所以你放心，我们已经准备好了，就等你那两票过来。我们5月5不用买 Maggie 米，大家买 Cosplay 养生。塞拉斯，巴基穆斯林比穆斯林曼，kamu jangan khawatir. Jika pakatan rakyat diberi mandat untuk menjadi kerajaan yang baru, kita tidak anti Melayu, kita tidak anti Islam. Cuma kita berganding bahu dengan pakatan rakyat, kita anti rasuah saja. Faham? Kita anti rasuah. Bukan cuma orang Melayu yang rasuah. Orang Cina juga rasuah di MCA. Orang India di MIC juga rasuah. Jadi orang Melayu yang baik, mereka takkan menceburi ke UMNO. Cuma Melayu yang jahat, mereka memimpin UMNO, salah gunakan kuasa untuk menjadikan wang rakyat supaya mereka kaya raya. Sekarang kita nak tumbangkan Barisan Nasional, bukan kita nak tumbangkan kuasa politik Melayu. Kita nak tumbangkan segerintil irit daripada Barisan Nasional, hasil daripada parti UMNO yang penuh dengan korupsi. Jadi harus kita bagi UMNO nampol. Orang Melayu, orang Cina, orang India, kita semua sahabat kawan. Kita tidak ada motif yang lain, cuma satu sahaja. Kita nak ubahkan kerajaan supaya negara kita boleh ditransformkan sebagai sebuah negara yang dikatakan negara berkebajikan. Jika Malaysia berjaya menjadikan sebuah negara berkebajikan, jadi keseluruhan rakyat hasil golongan yang miskin akan dijaga oleh kerajaan yang baru. Mereka akan naik gaji, mereka akan menikmati subsidi, harga akan turun, petrol akan turun, kereta akan turun, tol dihapuskan, PTPTN dimansuhkan. Ini semua untuk kebaikan rakyat jelata. Tapi prakondisinya juga, kita harus kasih Barisan Nasional tumbang supaya Anwar dilantik sebagai Perdana Menteri yang baru. Boleh? Jadi, so, 各位朋友, 我告诉大家, 我作为一个历史学者, 今晚讲最后一个 point. 任何新生事物诞生前都会有阵痛, 怀过孕的、生过孩子的妈妈最能理解这一点。如果妈妈只要爽不要痛，孩子不要生下来，一痛就打死那个孩子，人类早就灭种。你知道为什么我这样尊敬、这样孝顺我的妈妈？我在中学的时候很叛逆，一言九鼎，妈妈讲一句我顶九句。后来我初中三信了主，牧师告诉我邱光耀，妈妈很伟大，耶稣钉十字架十几痛，妈妈生孩子九几痛。从那天开始，我方最开始专心回到家非常孝顺妈妈，一直到今天，我三兄弟，我敢讲，我妈妈也讲我邱光耀最孝顺。为什么？因为母爱的伟大，我妈妈给了这个生命让我来到这个人世间，还必须忍受10月怀胎妈妈的痛苦。两限制也是新生事物，就像一个 baby， 我们期待了56年，还有8天，这个 baby 就要出来了。
我们大家共同酝酿的北鼻两县制就要在505诞生了，所以拿去麻爹白毛他们很怕这个孩子，他们千方百计要打死这个孩子。今天这个孩子已经长大了，还有八天就要出来了，国政就用千方百计要打死这个孩子，他们用回教国来吓死这个孩子，他们用马伊琍特权来威胁这个孩子，他们用赌博来毒死这个孩子，他们用放炸弹要吓死这个孩子。如果安迪你真的恐抗，这个孩子可能明天就流产。505，你买 Maggie 米就是对不起这个孩子，你必须呵护这个孩子，就像天底下伟大的妈妈一样。安迪，我感谢你，天底下的男人给天底下的妈妈一个热烈的掌声。年轻人，我也告诫你，我今年43岁，我的妈妈爸爸70多岁，看到他们白发苍苍，有时我真的很难过，到底还能孝顺我父母多少年。年轻人，听我超人讲一句，趁爸爸妈妈还健在的时候及时行孝，孝顺不要等到爸爸妈妈离开你才后悔。同样各位同胞，换政府也要及时投票，千万不要等到反对党都被打死了你才后悔，明白吗？天底下的妈妈，用你的母爱来呵护这个孩子，还有霸天，这个孩子就要诞生，不要让这个孩子夭折，不要让这个孩子再屈软夭折。刘振东虽然不是居銮人，何国忠是居銮之子，你5月5号不是同一个在居銮诞生的儿子何国忠，你5月5号是同马来西亚人共同酝酿的民主之子两县制。有些人说就方要你口才这样好，头脑这样厉害，经济精致，有老婆这样漂亮，你不出来选举真的是很大的牺牲。我从来不敢讲牺牲这两个字，在行动党林吉祥也不会讲牺牲，只有赵明富，赵明富才能够讲是牺牲，命都没有。两年以来我出门要从来没有埋怨，也没有说我自己伟大，我不敢讲牺牲两个字，我只讲奉献。我奉献我的才智，我奉献我的口才，我奉献我的身体语言，我奉献我的艺术细胞，我奉献我的学术理论，包括我奉献我的出口，都是为了马来西亚的民主化。多一点奉献，这个社会就没有人需要牺牲，只要人人都做多一点奉献，这个民主将会更加巩固。只要人人都愿意奉献，我们社会将更加公平。居銮人，你能够在5月5号奉献什么？我今晚告诉你，你今天晚上已经奉献3次头发了，你还有一个机会。刘振东不够什么，除了缺钱也缺人。我们5月5号很多教室还不够建票员，你等下上场的报名来参加我们居銮十八法支部主办的公民教育，怎么样做好一个建票员。5月5号当天你除了出来投票以外，你也奉献几个小时，如果人多可以换班，人不够最多做到5点，我们有饭给你吃，有水给你喝，你奉献的就是孙悟空的金睛火眼，看着那碗破盖不能满臭就够了。如果你说你没有读书，你不敢做监票员，安哥你会不会请我？都会吧，你帮我们送饭
给我们的监票员也是一种奉献。人人都能奉献，人人都能为民主奉献。我甚至奉献了我16天的肚皮，今天已经过了第8天。我为什么要这样奉献？就是让上帝听到我的祷告，我宁愿折磨自己，最重要是要感召大家505换政府，伊利卡利拉乌拉。各位朋友，最后5分钟，我跟大家讲一点交心的话。我2年来从中国退休，我回来当时有2间独中的董事长请我吃饭，他们说：“邱邦耀，你是华校生，我是尊孔独中毕业，南方学院第一学位，硕士在中国暨南大学，博士是拿香港政府奖学金中文大学历史系，我够纯正的华校生。”2个学校的董事长跟我讲：“邱邦耀，你愿意回来为独中服务吗？我们独中的校长很多都已经年纪大，要退休，要交棒，要找接班人。”我当时邱邦耀的形象没有像今天这样粗的，我还是一个比何伯中还要斯文的人。2年前的我，邱邦耀是名牌大学的博士生。我跟2个独中的董事长讲：“你给我先打电话给林志祥，如果林志祥认为不需要我回去行动党奉献，我就给独中奉献。”结果林志祥讲：“快点回来，改朝换代需要你。”所以我回来行动党2年，今晚讲到531场。531场，有谁能够做到？林志祥、林冠英都没有我这样厉害，因为他们做国会议员很忙啊。林冠英还管滨州政权，我是全职跑动演讲。但是我告诉你，人如果愿意奉献，人如果认真做一件事情，2年531场，甚至讲到出口都出来了，我已经没有后路可以走。